猫小帅不在家，猫小美一看见我敷面膜就会被吓跑。终于可以安静地敷个面膜了。怎么和想的不太一样？啊！猫小美，你在？老婆，你。敷个面膜太难了。猫小美，送给你。哇，花花好好看，谢谢爸爸。哇，花花好好玩。理想和现实的差距怎么这么大？快快快，猫小美，你去接，就说我不在家，外面太热了，我不想和小猴去放风筝。喂，猫小帅不在家。咦，你怎么知道我要找猫小帅？那你看看喵喵超人是不是在你身后？没有啊，我身后只有猫小帅，没有喵喵超人。找到你了，猫小帅，我们快去放风筝吧。